民进党是拥有51席，国民党是52席，民众党8席，无党籍2席。我们可以到现场，可以画面的看到是大家非常期待的黄中兴主任来了。大家80年代、90年代的高中生或者是小朋友，大家很非常应该都看过《麻辣鲜师》吧？郭玉琴呢，这一次是以这个民进党不分区的之姿哦，前进了国会。那么大家都非常期待的，就是说，因为大家对他最有印象的，就是曾经在《麻辣鲜师》里面担任万老师这个角色而爆红。那么这个万老师的角色呢，当然大家也开始说，哎，那好好奇哦，他的主任，他的老公黄中兴主任又在哪里呢？那确实呢，今天呢，原本大家都没有跟外界讲，到了今天现场才知道。黄中兴终于来到了现场，陪他一起走红毯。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